体曾经发表一篇文章，其中列举了一部分王菲的亏钱记录。王菲的亏钱歌唱到底有多少？1998年，王菲98年畅游北京演唱会赠票大量赔钱。王菲98年畅游深圳演唱会严重亏损100万。王菲98年畅游广州演唱会赠票满千飞。1999年，王菲99年畅游海南演唱会亏损严重，卖出2.5元门票闹惊天笑话。王菲99年畅游佛山演唱会巨亏400万。邓建国大骂王菲婊子。王菲99年畅游东莞演唱会亏损高达100万。2000年，王菲00年南京演唱会损失惨重，中后段位门票无人买。王菲00年沈阳演唱会人气低迷，观众吹嘘王菲假唱。王菲00年济南演唱会亏损，花80元就能坐内场头排。王菲00年宁波演唱会门票滞销严重，主办方赔钱。王菲00年武汉演唱会被歌迷痛砸荧光棒，赔钱又赔人。2001年，王菲01年上海演唱会赠票乱飞，观众虚炒。王菲01年广州演唱会连累主办方亏损惨重，王菲01年重庆演唱会主办方惨赔100多万。此后王菲没脸再到内地开唱，策划了2年又开始圈钱，可惜照样赔到吐血。2004年，王菲04非比寻常上海演唱会票房滑铁卢，60%上座率全年上海空口最低。王菲04非比寻常西安演唱会上座不满60%，主办方20元卖门票。王菲04非比寻常杭州演唱会疯狂赠票，仍有半场空内亏损。04年是菲菲巨大悲剧年，香港乐坛彻底淘汰王菲，王菲在港彻底拿不到奖，王菲将爱专辑疯狂入水炒作，可惜香港年榜不入，台湾基榜惨淡最高排第二。非比寻常系列演唱会开一场亏一场，主演电影天下无双，但成小事惨被正天后踩在脚下，百事的广告代言被抢。菲菲眼看在娱乐圈终于混不下去，在演唱会上哭着暗示自己将要退出，于是05年起王菲终于滚出了三 d 娱乐圈。王菲99年海南闹笑话创中国歌手最低门票记录，王菲2000年南京演唱会没人看。南京演唱会开场后，看台和场内均有大批空座，场外票则是跳楼大甩卖，演出前场外门票开始大跌价，有人手里290元的票30-40元就大甩卖。王菲2000年济南演唱会亏损，花80元就能坐内场头排。王菲04非比寻常上海演唱会票房滑铁卢，60%上座率全年上海空口最低。王菲04非比寻常西安演唱会上座不满60%，主办方20元卖门票。今日西安论坛网友热议王菲西安演唱会，其中大部分表示失望和不值，更有网友表示花20块就能看王菲歌唱。